阿福，你来这里干啥？你看这地方那么穷。大白，我来这里啊，来见两个故人，两个狠心的故人。故人？还狠心的故人？大狗，大狗，还给我叫啊！儿子，你打他！这都几年了，肚子一点动静都没有。生不出来孩子，还怨我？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就别想再在这个家待了。妈，大狗，你们不能这样说我，这怀不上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想怀上，我也想有个孩子，为你们家留个后。听你这意思，还怨我了啊啊！大狗，你别打我，你看，现在你每天打我，我都不敢出门了，这浑身都是伤，别人都笑话。怨我，把他丢出去。大狗，走。妈，大狗，不用你了，儿子，就是这里的。我告诉你，死这吧。别跟我回家。生不出来怨我。妈，大狗，你们别把我丢这，我还要回家。你们把我丢这，我怎么办？你说你在我们家白吃白喝几年了，到现在连孩子都生不出来一个，我叫你干嘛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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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儿子，走，咱回家，不理他了。看他，我都生气。爸，大狗。妈，大狗。阿福，阿福，你想啥呢？大白，我没想什么，咱们走吧。走吧。大白，要不你站在这里等我一会儿，我去去就回来。行，你正好去去看看吧。行，我先去了。去吧。儿子。妈。儿子，你看你别整天在家光玩手机啊，你也出去找个工作挣点钱，好找个媳妇儿啊。这上班找工作也不是那么好找的，媳妇儿找就是不得花钱啊。儿子，那你也不能这样颓废下去啊，你这不挣钱，这媳妇儿人家更不愿意了，你说都跟你说了多少了，这不是人家不愿意吗？行了，妈，你也别说了，当初阿福那么好，还是被咱俩赶走了。你说这干啥？现在他不是不生孩子吗？阿福。怎么还抱个孩子啊？是阿福，你不是怀不了孕吗？呀，我以为你们啊把我赶走，给你儿子又找了一个能生孩子的，原来你们现在过得那么落魄。你快说，你这孩子怎么回事？不会是我们家大狗的吧？妈，把阿福赶走都三年了。这怀哪吒呀，想孩子想疯了吧。老太婆，我看你啊是想孙子想疯了。我告诉你，我怀里面抱的是我的儿子，和我现在我老公的，我们现在过得很幸福，一家三口有吃有喝的，又有钱又有房有车。阿福，你不是怀不了孕吗？就是啊，怎么回事啊？你哪来的孩子啊？我怀不了孕，谁告诉你们的？我告诉你们，有时间还是带着你儿子到医院里面去检查检查吧。哼，我走了。呸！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都怪你当初非得让我把阿福赶走。这下好了，人家把孩子也生了，还抱着孩子来到咱们家，还怪我？你自己的身体你自己不知道啊？你傻啊？
在咱家白吃白喝那么多年了。我看把他赶出去。行。老头子，我来找你了。死老婆子来我们家干嘛？儿子，我这是病了，你给我拿点钱，我去医院看看。还病了？我告诉你，你今天死，我明天就埋你。滚！儿子，我告诉你，再敢来我们家，我打死你！恶心。娘啊！我还以为谁呢？是你啊！你来干啥？儿子，我病了，你给我拿点钱，我去看看。病了？要多少钱？来，我说来，我听听。你给我一点就行，我去包点药也行啊。一点儿？来，给你啊。给啊。够了，应该够了。买药啊，花不了多少钱。儿子，你再给我几块行不行？这一块，一块，一块不是钱，不想要拿过来，拿过来，赶紧滚！要死啊，也赶紧死！死了之后啊，那房子啊，我还能卖个钱呢！滚！儿子，我，你呀，赶紧死了算了，没事跳个楼或者喝个药，快得很，赶紧滚！两个儿子，既然这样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救人啊！救人啊！婶儿，婶儿，你怎么那么傻？婶儿，弟啊，你不知道咱妈那死老婆子跑到我们家跟我要钱，我能给她吗？他也来我家了，我给他一块钱他都不要。这老婆子，我跟你说，就是作的。死了算了。你们兄弟两个正好都在这里。怎么了？还问怎么了？你说有你们这样不孝顺的儿子吗？你妈病了，老大推给老二，老二推给老大，现在好了，你妈跳河死了，没有了。什么？跳河了？我没跟他开玩笑的，真跳了。难道他不真跳，他还假跳啊？现在你们就高兴吗？你们呀，没妈了。哥，那咋办？你们也不想想，当初你妈是怎么把你们抚养长大的，是怎么跟你们娶媳妇儿，让你们结婚的？现在他病了，就让你们带他去看一下病。你们就这样对他，你们良心何在？妈，儿子不孝。嫂子，我妈她现在在哪儿啊？是啊，你们两个还好意思问你妈在哪儿？你们开玩笑，有那样开的吗？现在知道错了。行了，别哭了，你妈被
被我救起来，送医院去了，赶紧去医院，操你妈吧！嫂子，我妈还活着，真的吗？嫂子，真的，别在这里了，赶紧去医院。嫂子，哥，赶紧走啊！那行，嫂子，我谢谢你。别谢了，赶紧去看你妈去吧。嫂子，以前都是咱俩不好。哥，行了，别说了，咱们赶紧走吧。那嫂子，我们去医院了。赶紧去吧，好好孝顺你妈。嫂子，对。现在知道错了。哎，要不是我路过，把他救起来，你们后悔也没用。